一个很好的问题。基本上来讲，对中国的好处第一个就是说，它在国际金融组织国际金融体系里面有一个比较可以出世提升的机会。例如说，在这个亚洲开发银行，它现在副行长是中国人，现在他准备要来当亚投行的总裁。那也就是说，对他培养这个国际金融人才跟国际的合作机会无论如何是有帮助。那么台湾呢，长期以来是因为我们没有国际组织的参与，所以在台湾没有听到有什么人到国际组织去上班，在国际组织里面服务，所以呢，对这种东西加入国际组织对国内人才的培育这种专业的发展也完全无视，大家知道吗？所以他第一个就是说，加入这东西设在中国的北京可以就地的为中国的国际金融培养很多不容易培养的人才，这是一个事实。那第二个呢，原则上来讲呢，很多人说是政治因素，就是利用这机会可以更进一步的对台湾制造政治压力，因为你基本上你要加入，你就是要 follow 它的规则。因为目前来讲的话，你能不能成为创始会员国，必须要透过中国对其他国家的推荐。其他国家现在每个国家都说愿意接受，OK， 他就进入。这个对所有的国家来讲都是形式性，像比如说韩国要加入，中国就收件，然后就问新加坡说你同不同意让韩国加入？那新加坡一定说 OK 的嘛，因为他们有邦交啊。那么你去问这个菲律宾说你同不同意让韩国加入啊？那根本都是盖章的问题而已。对这些国家讲不是任何问题，中国也不可能在这中间发挥什么多大影响力，说譬如说像韩国报名我这个给你扣着不送件这不可能的事情因为这样子的话呢本身它会遭到很大的质疑，而且对中国跟其他这些国家关系会有直接的损害所以而且中国变成就中国一家在玩，那对中国来讲搞这干嘛？没有任何意义。所以中国是欢迎大家来参加，可是呢，唯一对台湾来讲因为我们不走这个道路，也无从可走，所以呢，这刚好就利用一个机会，就是说，让台湾在国际社会上有一个机会，让全世界说 ，Hello， 它是我们的一部分，所以它要透过我们的国内机构来送件。那之后怎么样？那不一定了，当然你可能会撤回了。当然它也不一定真的在这个地方要跟你很小气，就是说一定要叫你用中国台语，我觉得说不定会有所转换，这都很难说。也不一定是说谁认爱蓝，绝对不是这意思，而是说，只是呢这个形式已经先被确定出来，已经先被确定出来，即使后面有撤回的举动已经发生了，这个在国际外交其实还是蛮重要的。所以对中国来讲，第一个呢，培养它国内的人才，第二个呢是对台湾，这是它主要两个目的。其他对所有的其他国家来讲效果都不会像对台湾来的这么大。因为对其他国家来讲，他们有正常的国际金融往来，有世界银行，有国际货币基金，有亚洲开发银行，有许许多多场域他们可以在沟通这些事情，所以呢，这个是一个简单的回答。还有没有其他问题？那个亚洲开发银行好像一直以来的领头行不是日本，会跟这个有关系吗？因为日本是就是说，1966年创立亚洲开发银行的时候是日本发起的。而且日本是出资最多的，所以呢，这个传统上来讲是日本人来担任这个总裁，就好像在公司里面股份最多的人，或者是股份最多的人的代表就是当董事长，是同样的概念。那现在来讲的话，日本是基本上是没有说要成立创始会员，但是之后会不会加入，这其实也不是那么清楚，所以之后这中间还有可以观察的。不过呢。日本可能目前来讲，大家可以上亚洲开发银行的网页 ，ADB 的网页其实它在亚洲其实是做了很多事情，很知名。在很多国家，比如说越南的高铁建设，那个日本早就拿到，所以基本上来讲，它早就已经布局很久，而且重点来讲就是说，它也是亚洲第一大债权国、第一大投资国，所以现在中国有点是后起直追的意思。那么说下立刻动摇这个日本的这个地方的这种。既有的这种金融或者是经济的实力当然还要看中国怎么努力，大概是这样。就是中国在亚太其实是很大的一个贷款国，它其实是就是也是应该有几百亿的量。是。那它其实是已经垄断亚太很多的贷款，那它在
他如果在亚投自己可以比较能够控制这些钱的时候，会不会有，就是他反而是这些钱对他来说就是一个更好运用，然后更好可以挥霍的钱。然后另外一个问题是，就是如果是中国主导的话，相对于其他国家来说，不然不是相对其他国际金融组织，比如说像 World Bank 来说，因为是欧美主导，所以他们会常常会绑那个贷款国家的民主自由，或者是绑那些国家的政治透明度啊，或者是绩效这些。那中国向来在其他国家做这种投资的时候，就是不绑这些，然后才会让别人很爱他。那亚投行会不会有这样的效应？我想这当然是有可能的哈。第一个就是说，中国自己也跟国外借了很多钱，那自己开一间亚投行，会不会都借给他自己？好，这个当然有可能。不过呢，从亚投行的资金规模来看哦，要满足他自己的需求哦，恐怕不太容易啊。更不要说你也不可能说只借给他自己一国嘛。那其他国家万一都退火了，就没这个搞头了。所以我觉得这大概是会有这个可能，但是不大。而且我个人觉得可能性说中委是会故作大方，就是说对于这个中国协助他国援建的设施这个亚投行就比较大方让各国愿意来跟中国合作来开发这些设施，我觉得这个是可能性的比较大的部分。那第二个就是说，那么基本上来讲，刚第二个问题是。就是像 World Bank 那种，通常会绑那个其他国家的这些作为。总的来看呢，World Bank 或 IMF 为什么绑那个？其实是要保证中的债权能够收回因为你如果说你政府相对比较有这个还款的纪律，财政收支受到 IMF 的约束IMF 也比较容易能够收回它的债权。那这样子的话，大家才会愿意拿钱出来让 IMF 去借，大家知道吗？如果说呢，你一个金融机构很大方，随便乱借，最后结果就是金主都不会出钱了，因为知道有去没回的机会非常大。所以呢，表面上来讲呢，你很大方不去绑那些条件，固然借款人是非常高兴，可是呢，提供钱的金主呢就不见得乐意了，因为很容易就不能回本了嘛。那最后结果变成中国一国要独扛了，但是中国是不是有这个独扛的能力那姑且不论他有没有能力独扛，至少如果譬如说我随便乱举譬如说亚投行放给某个国家新建一个高铁建设，可是那个国家基本上是发展程度是比较弱，这个根本你要去跟世界银行借、跟 IMF 借、跟ADB 借，人家都觉得说你根本是没有那个保证偿还的能力，而且也不需要这个高铁，所以不借亚投行借。那么最后结果很可能就是说这个贷款有可能会收不回来。那收不回来的话呢，有借无还，再借就难，所以呢，很多国家可能就不愿意再出钱支援亚投行。那么亚投行最后结果就只有两种可能，一个就是没有办法再开展更多的贷款，因为没有钱；第二就是变成中国一国独扛。那么中国一国独扛，姑且不论它的那个能力，中国一国独扛原先那种发展国际性，在国际间想要得到一个领导地位的作用就消失掉了。那大家就直接跟中国政府借就好了。还借什么？跟亚投行还透过这些手干嘛？我直接跟中国政府谈谈。实际上现在很多国家就是这样，比如说巴基斯坦，他就跟中国政府直接谈说，看你援建我什么港口之类的，就不需要再透过这个，还有这外国政府来当股东的这个金融机构，我就直接跟中国政府借就好了。那中国政府就是知道说这种东西其实对他的国际影响力、对他的人才培育帮助是有限，所以才要搞亚投行。那如果说又搞成说这个让很多国家可以很容易的借钱，不绑任何条件，那这个就回到原点，效果就消失。大概是这个问题非常好。还有其他问题？请说。就是现在台湾为什么要加入国际组织？这个目的是什么？现在对于目前的状况是有意义的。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就是说台湾为什么要加入国际组织？因为台湾就是说出现很奇怪，说大家基本上对于台湾在国际间没有地位，在国际组织里面没有发言权，普遍都很讨厌。但是呢，对于我们在国际组织里面要担负哪些权利义务，普遍大家又都没有认知。这是台湾最大的问题，就是说，作为加入国际组织，姑且不论你有没有能力，你有没有资格加入，加入之后你就要做很多事情。例如说每年从我到北医来的第1年到现在来讲，今年进入第4年，然后所有的课上过的同学，在做上过课的同学举手，很多了
大概每年不管什么课、什么时间，上学期、下学期都会有同学问到 face 的问题。好，可是实际上来讲哦，如果台湾是一个国际间其他国家，就像一般的国家讲哦 ，face 根本不应该是任何问题，因为我们已经承诺接受人权2公约了，大家知道吗？好，人权2公约很明显规定国家就是要 face， 那你不高兴你就不要签，大家知道吗？没有人强迫你签，可是你签了之后，你就要承诺。你就是要服从这些你同意过的国际公约还是国际组织规章规定。可是很多人觉得说没差啊，我管你那么多。好，这种心态其实对台湾加入国际组织是个很大的障碍。所以台湾每年哦，在美国国务院的人权报告，在欧盟的人权报告，第一个就是始终执行残酷的死刑，好，那么违反了他们在2公约的承诺。好，第二个就是人口贩运。好，这个台湾的媒体当然照例是不报的，大家知道吗？好，所以我每天都看到哪里的红豆饼，啊，就是看到一些跟大家生活有关的新闻，可是对这些事情没有人会报。啊，其实也就是说，加入国际组织其实是责任的开始，啊，义务的开始。啊，比如说新加坡，啊，它不是一个很大的国家，可是呢，在新加坡武装部队当兵哦，大家就有到国外去打仗的觉悟，大家知道吗？好，就是国家会调到国外去打仗，因为我们新加坡对国际是有承诺的。好，最近 IS 啊，伊斯兰国，大家知道伊斯兰国很凶悍，大家知道吗？好，最近新加坡政府就是说，啊，要派军队参加对抗伊斯兰国的战争，好，包括派遣加油机，好，包括派遣地面部队，大家知道吗？所以换句话说，大家看那种，就是说，如果你在新加坡当兵的话，你就有可能被派去跟 IS 打仗。可是呢，在台湾来讲，根本没有任何人会觉得说，我们有必要去管这些国际性的事情。好，这个是我们加入国际组织一个最大障碍，就你履行义务能力是有问题的。好，你的国民的能力也好，意愿也好，那当然更不要讲就资格问题了。到底台湾是在国际是一个怎样的身份？好，我们在国际间加入国际组织，用各式各样的名称，大家知道吗？好，比如说，因为中华民国不是国家，啊，台湾也不是国家，所以呢，比如说我们加入这个北太平洋渔捞组织的时候，叫国家不行，台湾呢又不是一个国家，所以叫做什么？叫做台澎金马渔捞实体。大家知道吗？好 ，missionary entity。然后呢，加入这个世界卫生大会，好，这个基本上，比如说很多国家都是 membership， 可是我们不能去，我们叫什么？大家知道吗？啊，叫观察员。好，譬如说在国际民航组织叫做大会特邀贵宾，大家知道吗？好，这些基本上就很困难，很困难啊。在这种情况之下，当然就是这样子啊，就是啊，一方面大家也不知道国际组织在干什么，另外一方面。我们加入有很大的困难，所以就形成这种相看两厌的情况，大家知道吗？啊，国际组织看你也讨厌，因为你到底有没有履行义务的能力。那么我们看国际组织觉得讨厌，啊，因为为什么都不让我进去？好，大概是这样。好，还有没有其他问题？最后一个问题了，因为要上课。好，好，没有问题的话呢，那今天就先简单报到这边了哈。那么时间非常有限啊，不过这个有什么问题的话，或许大家有机会再讨论。